各位观众你好，我是戴仲仁，欢迎您再度收看我们的节目。有一位画家林玉山，相信很多人都很熟悉。林玉山在他年轻的时候画了一幅大画，叫做《莲池》。这幅画很早就卖给了日本人。后来在公元2000年的时候呢，这位买家的后代准备把这幅画给释出。我们的国美馆听到这个消息之后，决定呢要把它买回来。但国美馆怎么凑钱呢？经费有限，只有1500万。日本传出的消息是，有意的买家呢准备花出2000万买下这幅画。于是国美馆展开了一个前所未有的行动，就是发起全民大募捐。终于钱凑齐了，这幅画也回到了台湾的故乡。莲池后来也成为由政府所认定为国宝级的第一幅台湾画的作品。林玉山和他的后代呢，慷慨的连续的把很多的作品捐给了我们重要的博物馆，包括国美馆在内，前后捐出了2000多件的作品。现在在国立美术馆，国立台湾美术馆呢，正在举行一次林玉山的捐赠展。今天我们的节目将从这一次的展览当中，带您去了解这个画家，以及对他们的慷慨的捐赠的行动表示我们的敬意。这就是国美馆。您一定要到国美馆去走一走看一看。当然呢，我们镜头稍后呢会带您走进国美馆来看看林玉山的作品。在介绍林玉山之前呢，我一定很务实的告诉您一件事：到国美馆看艺术品之外呢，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你看看这块草皮。当然了，你到现场看的草皮比现在我们所镜头上呈现的更有气势，而且更漂亮啊。到国美馆去，这块草坪呢是可以野餐的，您甚至不需要申请就可以了。你到时候就知道呢，那么我为什么这么提了。还有呢，到国美馆你可以喝珍珠奶茶。告诉你，在这边经营珍珠奶茶这个店呢，就是全世界珍珠奶茶发源地的那个店。我们看到这几幅作品，我看看这个时间点，应该那个时候他都还没20岁，是吧？是有没有20岁的作品，你们觉得是很重要、很成熟的吗？这三件作品是1926年创作的。嗯，那林玉山老师他有2次到日本去学习跟研究，那这个是第一次，他1926年到日本川端化学校去学习的时候。那川端化学校呢是从明治到昭和时期，最可以说是最规模最大的一个私立的美术学校。那当时要进入这个首选东京美术学校之前，他们会有一个学习的阶段。那通常都会去选择这个川端化学校。那当时林玉山老师进去这个川端化学校的时候，他们的有一贯的一个学习的过程。Okay. 那这个学校呢，他们强调就是以日本的四条派重视这个写生，还有来自于这个自然跟生活的一个取材。所以这三件作品就可以看到老师在临稿，然后到写生的这个过程里面，的一个学习的一个经过。林玉山的父亲林尔相，他是一位画师，家里经营风雅轩裱画店，母亲是高柄一模的雕刻高手。林玉山小学时读的是嘉义第一工学校，也就是今天的嘉义崇文国小，他也是画家陈澄波的学弟。陈澄波回到嘉义第一工学担任训导，他常常带着林玉山和其他学生到郊外写生，这对林玉山产生很大影响。工学校毕业后，他便拜日本画家乙坂旭江为师，正式学画。在陈澄波30岁那一年，他决定重新当学生，并且到日本学画，考上了东京美术学校。林玉山也在陈澄波的鼓励下，1926年到日本学画，就读东京川端化学校西画科。后来因为兴趣使然，他转入东洋画科。其实林玉山的父母不赞成他到日本去，但他还是因为有梦想赴及东瀛。在日本过的日子很辛苦，他每天徒步通勤到学校，为了就是省下来往的电车费用。
在日本最大的娱乐是看美术展览，观摩大师的作品。当台湾举办第一届美术展览会，林玉山以大南门水牛两件作品入选，同样入选东洋画部的只有三位台湾人，都是同年龄20岁的陈静和19岁的郭雪湖，他们被称为台展三少年。不过我们看这几幅作品，这个我们可以推断说，在那个时候，在日本的这个预备学校其实是非常重视中国传统，甚至讲得更精准一点，是宋朝的绘画风格是他们当时一个最基本的训练基础吗？我应该可以这么说，就是日本他们在不管是文化上或者是美术上，历代的一个学习呢，其实从中国的这个文化艺术的学习的这吸取养分，这是他们非常重要的一个轴线。嗯，早期日本的文化受到中国很深的影响，这是毋庸置疑的。只是说在近代的时候，他们更融入了西化的、西洋的哈这些重要的因素在里面。因为这三个其实，那个宋代的风格还是很明显嘛哈。对。林玉山和其他几位早期的画家一样，胶彩画占据了相当分量，但谁也没想到，只不过是创作工具和方法的胶彩画，却一度因为意识形态无法翻身。但这件也是胶彩吗？这就是比较是水墨哦，这两件作品是老师。这是彩墨，但这件是胶彩。对，这是胶彩。就这个就会顺便请教一下，要不跟我们的观众朋友说明一下，什么何谓胶彩？因为很多人不太清楚胶彩到底是什么。这个。我们现在所称的胶彩画是在1976年由林之助老师已经证明了，把它叫做胶彩。那为什么叫做证明呢？它其实是因为在日治时期的时候，从日本传来重彩的绘画哈，那从日本传到台湾来之后，到了战后的时候，因为从这个有所谓的正统国画之争哈，对这样的画种呢，会说它是东洋画，画的是一个日本画，那引发了长达30年的这种正统国画之争。简单的说，胶彩画是创作形式所使用的这个原料跟工具之一了。但在1945年，就是所谓台湾光复之后啊，很不幸的啊，当时在台湾的画坛跟艺坛当中，那么有一些个人士，他们的意识形态的关系哈，他们把这个胶彩画视为日本的这个一个艺术的象征啊，在那个时候其实还有相当的强烈的排日的这个情绪哈，所以导致台湾的一批画家，他们在那个时候被扣上了一个帽子啊。那么因此没办法获得重视，除了他们的本身的这个才情没办法获得重视之外，包括了胶彩画本身也都被冷落掉了哈。大概一直维持了30多年之后，那么才被这个重新提出一个理论，就是所谓的胶彩画早在中国的唐宋时期就已经有了嘛哈。然后唐宋时期的胶彩画其实也是来自西方了哈，包括这个印度在内，所以包括现在的敦煌里面，我们看到壁画里面还可以看到很多胶彩画的这个痕迹。这段历史其实也是告诉我们，那么不论欣赏艺术或从事艺术创作的，实在是应该有比较宽阔的这个心胸来看待这个事情了。我不知道当年这个去把所谓的这个胶彩画打进东洋画，用意识形态来看待的人，后来他们知道说这个其实是源自中国的时候，他们的想法是什么？其实蛮讽刺又矛盾的一件事情。是对对。好，那这次胶彩画占的比例有多少？比例上面，水墨会稍微居多一点点哈。不过就是说，因为我们这一次的展览，它是主要是以捐赠的作品为主嘛，哈，那像现在这个就是四条屏，四条屏春夏秋冬，1937年创作的，那这个题材就跟刚刚的1926年其实还蛮相近的哈。不过我们可以从这边就看到，老师在10年之后，他即使是表现同样的一个题材的时候，那种一个纯熟度哈。然后那种，写生的功力，表现的一个精细度上面，就更为
就是一个自然而且自信哈，所有的一个自己的风格其实就非常明显的呈现在这个画作中，可以让我们感受到了。这四条鱼就像您说的哈，它运笔更加的自如了哈。是。但同样的，因为它受日本的影响很深，所以这四件作品还真的东洋风味就会明显了哈，比它早期的就明显多了。是是。我好奇最右边的这个是什么动物？这个就是蓝富鹇哈，蓝富鹇就是也我们台湾雪山哈，可以看到它，台湾现在重要的非常重要国宝的鸟，那非常漂亮。所以其实看它的话，可以进一步了解台湾的这个生态环境的情形。对，就是春天、夏天、秋跟冬的台湾本土的花卉以及这个禽鸟哈，就是。借由这样的题材把它表现出来。这一件作品它的东洋风格又更明显。是，那这是什么时候做的？这个是1928，好，比刚刚的再早一点点。那这个陈如戴记者您说的哈，其实您这个是我们可以知道这一件作品其实就是日本的近代日本绘画受到西洋的。比如说印象派的影响，那将西洋的一个表现立体、表现色彩、表现阳光，甚至表现空气，这样子的一个绘画的风格呢，把它融入进去了。它完全是用墨、色彩去表现这个树的枝干的立体，花卉的。一个色彩，还有空气流动的感觉，那这个作品的描绘的这些植物、树木，也都是我们台湾特种的。林云山他选择以动画为主，而没有选择以油画为主。第一个会不会是文化上的隔阂的问题？另外一个是钱的问题，因为学习画比较花钱。学院派的人跟我比较不一样，学院派都非常规矩。这个呢，崩我就直接看他的那个荷包的。我觉得荷包这个经济艺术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但是我发现台湾学院派通常不太去 care 这个事情在。是，因为你也讲到一个重点啊，林云山老师他是结了婚才去日本学习的，然后对他来而言哈，就是那时候也经济也没有那么丰沛嘛，所以他要去留学的时候，他甚至要把他的画的作品让人家收藏，然后才有一些盘缠过去嘛。所以我是不是因为这样而选择的这个东洋绘画的学习，我是不敢肯定，但是经济上是当时是比较拮据的哈，是有这种原因。我们现在这个访问的地点在台中市的国立美术馆哈，如果没有来过的这个观众朋友一定要来。要不要看画是一个选择哈，其实这边还有一个特别啊，你们这边跟春水堂合作对不对？春水堂知道吗？就是那个 bubble tea 哈，那个波霸奶茶、珍珠奶茶的这个发源的哈，这个谈吃的大家就比较感兴趣一点，而且大概是国家级博物馆里面，我觉得这个草坪最棒的。你们的草坪可以野餐吗？草坪可以开放野餐，可以？真的假的？真的。哎呦，太好了！我以为因为你们草坪很漂亮，但是我想说你们那可能是野餐。我们有开放野餐，然后只是就是说那个，而且也不用申请，但而且常常有民众确实来我们的草坪野餐，但是他们走的时候就是要把它收拾干净这样子，对。这个我们制作人听到了，下回我们再来录国美馆节目的时候，我们到您草坪上坐着慢慢聊，对不对？对啊，太好了，要一边聊一边喝 bubble tea。是。画面上你看到是林云山所画的老虎，他画的老虎非常有名。但最特别的一件事呢，就是您可能不知道，在部分的有关历史的书籍还有教科本当中所提到当年的台湾民主国的一个军旗画的也是老虎。而这个老虎的作品呢，居然是出自林云山的笔下，到底发生什么事呢？待会告诉你，我马上回来。
欢迎继续锁定我们频道。在1895年呢，那么台湾发生了一个历史上最重要，同时也是最巨大的历史变故之一，那么就是呢，满清政府签下了《马关条约》，把台湾割让给了日本。对当时的台湾人而言，他们当然不愿意他们的居住的地方、他们的故乡成为日本的殖民地，所以呢，在当时呢，台湾从北到南都发起了如火如荼的抗日的运动。在政治上呢，他们做了一项非常重大的决定，就是当清廷置他们于不顾的时候呢，那么一些仁人志士呢，他们就组织了一个团体，成为了一个政权，并且建立了一个独立的国家的国号，叫做台湾民主国。也可以想见的一件事情呢，这是当时不得已的一个做法啊。而且呢，有趣的是，虽然他们立下了一个台湾民主国的国号，也建立一个国旗。我们像画面上所看到的呢，就是当时台湾民主国的国旗，也是他们的这个军旗啊。当时的满清呢，他们的国旗呢是龙。这一群人士呢，他们为了呢表示他们要抗日，同时又不愿意跟当时的祖国切割呢，所以呢设计呢是一个虎，而且呢那个头呢是朝上看，而且是朝西方，就表示了他们还是怀念故土的这个意思啊。当时包括了唐景崧、包括了邱逢甲在内呢，展开了领导抗日的行动。只不过呢，这个唐景崧很孬啊，那么第一个就绕跑了啊。所以后来呢，这整个的抗日行动呢，很快的呢就被日军给征服了。在日军征服台湾之后，他们把当时台湾民主国的国旗给收缴了回去，到了日本成为一个战利品啊。后来这个旗子呢也重新那么有人绘制，其中绘制的一个版本呢，在我们现在的台湾博物馆也是一个重要的这个国宝。但因为呢，老旧的这个模板呢，实在是有一些破损了。所以后来，那么就是我们今天所介绍的这个主角林玉山呢，他又受命画了一个重新的这个模本，也就是画面当中您所看到的这一件。而这一件新的这个作品呢，后来在很多的历史课本以及历史的出版品当中就不断的出现啊，那么成为大家最熟悉的一个台湾民主国的这个军旗或者是国旗了。在这一次的展场当中呢，那么我们也看到了那么这幅作品。同时呢，也借这个机会带您去了解林玉山跟这一段过往的历史。来看这个展览，有没有人问你们说，问导览的同仁说，到底这个林玉山画的是东洋还是西洋的东西？比方说这幅既东洋又这个中国，那么但是它的空军布局还是有点西洋的那种布局。林玉山老师他在日本学习的时候，其实也那个时候日本他们整个社会或这个美术都也受各方面都受到这个西洋的影响很深，所以他们在这个绘画上面也特别去强调客观的写生哦，要重视实地的观察哈，所以在老师的作品里面，他不会只是一个说来自于中国传统的绘画的一个影响，而是在这里面他就已经受到比如说西方的一个写实的观念，还有这个写生的理念哈，都已经融汇在里面了。包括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西方绘画的技巧哈，那个远近、空气的表现、阳光色彩的表现，他都已经融汇在他自己的这个绘画的风格里面。但是这个是用金彩嘛，对不对？对，这个是用金跟胶混在一起的，金泥哈，金泥 okay, 然后就是用金泥画在这个画线板上面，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就是金泥它比颜料重，那所以呢，它在速度上哈是要非常快速的。那老师这一幅作品哈，他还落款说“野火烧不尽，春风吹又生”哈，也显示出老师除了那种壮阔的山水，华丽的这种花卉的作品以外，他其实也重视这种路边的。杂草哈，那也就是借这样的作品去显示说，这种小生命哈，它其实在任何一个地方，这种
小生命它都有它的能量在。1930年，林云山的《莲池》获得了特优奖。这幅画在林云山第二次到日本学画时，在友人的赞助下买下。公元2000年，这位友人过世，他的后代决定把画卖出。当时日本人开价新台币2000万要收购林云山的《莲池》，国立台湾美术馆希望典藏这幅经典之作，但预算经费只有1500万。国美馆便发起了全民募捐行动，最终让这幅画留在台湾，也成为国美馆的镇馆之宝。莲池在2015年被文化部登录为台湾国宝，这是台湾近代第一件国宝级的画作。林云山的父亲在画图裱画之余，也喜欢摘花养鸟，林云山因此从小耳濡目染，就养成了对自然界动植物敏锐观察的能力和习惯。这里面好几幅这个林云山先生所画的麻雀，我们现在可以知道说他为什么对麻雀相当的这个关注，有什么特别原因吗？因为老师他出身嘉义嘛，那嘉义这个江南平原哈，那时候就是这个稻米的一个大的一个种植的地方。那从小他家就是就可有在收割时期的时候，就会引来很多的这个麻雀。那这个从小林云山老师就觉得，这个非常的吸引他，非常可爱。那他为了要观察这个麻雀他们的生态，他就会躲在这个稻草的后方哈，然后把自己就是隐藏起来，然后去观察他们，然后就作为写生。我觉得很有趣，这幅是后来他去旅游了，就是这个创作。对，他到好像是新加坡，是不是？有一个圣诞岛，然后他就对于这种也叫做椰子蟹的，然后他有特别去描绘。那老师他晚年出国去每到一个地方，他的写生累积那么多，就是超过2500多幅。这边我们看到，我觉得最特别的是他的老虎，在他的动物的这个画作里面，老虎算是特别的吗？是，这一件1923年《下山猛虎》这个作品，是老师应该是最年轻17岁的时候，名字还叫署名落款林英贵，然后立轩是他的号，那时候的可以说是现存最早的老虎的作品哈，那这作品当然就我们可以观察到，就是说，它其实是透过可能对一些传统的虎画在参考，就是说，它大概是15岁左右马戏团到嘉义去，然后这个他有去观察原来这个真正的活生生的老虎是长什么样子，然后他有去写生，然后老师特别都很喜欢去动物园去观察，然后这些包括老虎啦、狮子啦、豹啦这些，还有猴子这种特别灵动然后有气势的这些这些动物。这个已经是1986年的作品，这已经算很晚了，这个作品。对，那我就会在这一次的这个规划上面呢，同样一个题材，在不同的年代里面那老师是做有什么在表现上有什么样的一个改变。擅长动物写生的林云山，他画笔下的老虎栩栩如生。他曾经说，老虎最凶的时候不是开口咆哮，而是老虎还没张口，低鸣缓失雷威的表情最让人不寒而栗。在展场中有一幅非常特别的展品，是一幅当年抵抗日本占领台湾时的台湾民主国的国旗。这幅国旗早在1985年台湾民主国创立时，为了呼应清帝国的黄丁青龙图样，采用了蓝地黄虎图，因此它被称为蓝地黄虎旗。邱逢甲的儿子邱念台先生，他就在请林云山老师参考这个
高桥云亭的蓝底的黄虎旗，把它再描绘一次，就是重新就是描绘。那林玉山老师他当然以那个为本，但是他把它更图案化了哈，那就是整个结构上会更为紧凑，然后那个气势也能够表现出来哈。那后来就是那一幅的林玉山的作品就。也是现在是存在这个国立台湾博物馆。那邱念台先生当时又找人家做了这个所谓的染制品，嗯哼，然后再回赠给林玉山老师，所以有这一幅，应该也是目前所留存，这个极稀少的一个染制品。嗯嗯嗯，然后后来林玉山老师在1974年的时候呢，再另外再又绘制了一个黄虎旗，好，那这一件作品就捐赠给国美馆这样子。台湾民主国著名的蓝地黄虎旗被文化部列为台湾国宝，但原版已经不知下落。日本的画家高桥云亭摹本，旗面也不太完整，所以现在很多的历史教科书和文献中都是采用林玉山在1953年重新所绘制的林玉山版的黄虎旗。同时，随着蓝地黄虎旗列为台湾国宝，它更是首件本土国宝跃上悠游卡卡面的作品。这是林玉山所画的一幅油画的肖像画，林玉山人物画非常非常的少。待会呢，带您看看他的西洋油画以及中国式的人物肖像画。别走开，马上回来。这次呢，在林玉山的捐赠展当中呢，我非常意外的，我看到了一件作品，是一个册页，是一个人体的写生册页。我进一步了解之后呢，才知道是当时林玉山呢在师大任教的时候，他跟学生一块那么写生这人体的时候所画的啊。这让我想到了非常多有趣的这个事情。要知道，在林玉山早期的那个时代里面，他在日本学画，不过那是要画人体画，不论是日本，不论在中国，要画人体画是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而且在我过去认知里面呢，我看过林玉山很多的作品，我从来没有看过他人体的这个写生画，您一定要瞧一瞧。这边这只老虎是我看过他画老虎里面最可爱的一只，对不对？这是哪一年？这是1986年，民国75年。他怎么会想到画一只那个幼虎呢？有特别的记录？这是哪里？他去看的圆山动物园，还是看的木栅动物园？这是75年，这是刚刚开始木栅动物园。对，他那个木栅动物园成立之后，他这就常常去。据林伯廷副院长讲的那个，他就是常常去写生。所以他的观察就是说，他不只是成年的这个老虎啦，哈，那个幼虎啊等等，它都会作为一个创作的题材。好可爱。对。但同样，你看它的眼睛，还是尽管它是幼虎，还是非常有神。炯炯有神。对。真的是这个用笔用得非常非常好，那种这个好像立刻跃起的那种感觉也都会有。这个是我看过他画的这个老虎里面最可爱的一只。是。这件作品在这一次展览我们的这个团队里面呢，就是那个年轻的助理们，他们都非常喜欢这幅作品。谈到这个，你们团队的人在你们办这个展览前，他们都知道谁是林玉山吗？当然都知道啊。真的假的？对啊，在我们美术馆里面工作，一定要知道林玉山是谁。一定知道啊，因为他也是我们台湾。这个近代绘画里面，就是他的那个莲池被指定为国宝嘛。那在这前面指定为国宝的是黄土水的水牛群像，那是浮雕作品。对。
你知道为什么我这样问吗？我真的觉得台湾人不太重视台湾人的艺术家。哦，你不觉得吗？我可以理解，就是说我自己也在某个大学兼课教授台湾美术史，那我们也可以深刻的可以理解，就是比较年轻的这一代，他们对于我们台湾本土的画家，他们是不是够了解啊？对于这个台湾本土的文化跟艺术的介绍跟推广，还有教育方面，是不是力道够？这个是其实是非常长时期大家都在讨论的，可是好像就是在教育上在这方面并没有去投入。那这也就是说，我们作为美术馆或博物馆在这方面的一个重要的课题。画面上我们看到的是林玉山他父亲的这个肖像画，但是他的人物画有他的特色吗？林玉山老师他在各媒材的表的创作上面，在人物画的部分算是比较少的，在量上面是比较少。可是我要讲的林玉山老师，虽然这个题材的量是比较少，但是他的表现是仍然是非常的棒的，非常优异的。那像这一件父亲的肖像，应该是他少见然后的油画创作作品，那这个是在木板上的一个油彩作品，那就是在他父亲过世后的隔年我就是非常怀念他的父亲，所以呢也参考了这个照片，然后立在木板上面用油彩来表现。那 这三件的作品是所谓的历史人物画，这个是林和靖，林和靖，那这是周濂溪，那这都是北宋的名人名士。这也是传说中的人物吗？这个就是西乡隆盛，西乡隆盛，对，那西乡隆盛他就是在日本的应该是幕府时代跟近代国家成立的时期，是一个拥护明治维新的三杰之一，那拥护新政府的成立，他那可是后来却跟这个就是建国的那些重臣们有意念不合的部分，所以他会回到他鹿儿岛去开学校，在训练那些武士。那后来因为这个武士薪水被降低，然后他后来又去就是去向中央来抗议，那后来切腹自杀。那林老师会以这个作品为题材，其实是有一些的所谓的传统国粹的这种拥护，这是关公吗？关公，然后他这件作品呢，他就是，他送给他的弟弟，然后家属后来就是把它捐赠出来。这是挂在客厅里面的。对，这是其实原来是膜拜，对吗？他们家拜拜用的。对，那因为林玉山老师从他们家，父亲是装裱。经营装裱店嘛，那装裱店在早期他们就是有也有就是提供就是描绘这种我们民间祭拜用的关公啦、妈祖啊这些神像。那林玉山老师从小就耳濡目染也有学习，然后甚至在非常小的时候，大概九岁或十几岁的时候，因为家里的这些装裱师傅、画师们离开之后，他就变成一个小小的画家，然后这个开始赚钱。除了陈澄波之外，其他的画家我几乎看不到他们有什么人体的这个素描的这个稿子练习展，但是这次来参观这个林玉山的这个画作展的时候，我看到一个册页，这个册页里面全部都是人体写生吗？是，
这个，但是这个是他比较晚的，对不对？对，大概1980年代的这个写生。那时候他都已经70多岁了，对不对？不过他那时候就可能就是在教学生的时候，他就可能一起来创作哈。那当然就是说，老师在这个人体素裸体素描上面，是他的创作的数目没有那么数量没有那么多。哦，怎么？他年轻的时候不喜欢那个女性的裸体？这个部分我就比较不是那么了解。不过我相信他在比如说川端画学校在学习的时候，应该也有经历过这样子的一个训练啦哈。那只是说，就您刚提到的其他的画家，其实也是有哈，只是那个素描少之又少。对，但就是说这种纸类的也不容易保存哈，那是不是有被保留下来哈？也是一个问题，但是还是有可以见得到的。在当时那个时候画人体素描其实是非常隐晦的，因为即使连在欧洲，你还记得莫迪亚尼他当年画的时候都还是被严重排挤的嘛，对不对？所以刘海粟他们在上海的时候也是很难成功的哈。所以陈澄波他如果当年没到上海去的话，他大概也没有什么机会接触到人体的这个素描展。那这件东西就是整个策略，你说它是教学用的吗？可能在那个时间里面，就学生特别请了专业的模特儿来作为就是人体速写的一个创作这样子，但是他有特别去强调，就是说，这个写生对着人体这的一个实际的一个描绘，这个是一个绘画创作的一个基础嘛，哈。然后，但是你不只是要画的像，而且还必须要可能要比如说你实际的对象物如果有不足的地方，你还要自己透过自己的创作把它弥补起来。而且什么意思啊？就是说身材不好把它画好。不是啊，不然你的意思是？这个是他的理念啊，就是说在实际写生的时候，并不是只是看到你看到的去把它实际写实下来，而是必须要你要把他的精神还有那个生命力好还有神韵把它表现出来。那有时候你看到对象物，它可能有一些的地方它并不是说那么的完好，但是呢创作者他可能会有不同的感受再把它创作出来。那也简单的讲，就是说你不作为一个艺术创作者，他不能只是见到什么就画什么。林玉山一生最爱画画，他也习画。年轻时为了筹措学费而卖过自己的画作，后来他的一生几乎不曾出售过一张画，但是晚年却慷慨地捐出自己珍藏多年的作品，分别捐赠给台北市立美术馆、国立台湾美术馆和高雄市立美术馆。2004年，林玉山过世，享受97岁。他的后代在他过世之后，再度的捐赠多幅画作给国立台湾美术馆。你去过巴黎几次？我去过3-4次吧。3-4次。OK。我们制作人大概每2年去一次巴黎。除了买那个 Louis Vuitton 之外，他一定会去那个罗浮宫走一走。我的问题想问的是哈，我发觉很多台湾的这个艺文界人士，特别博物馆界，我当然不是讲说只有这个国立美术这个国美馆，但我想包括国美馆在内，常常办很多的展览，但是他们从来不认为把台湾的艺术家那么推到国际舞台是博物馆的责任。可是我们都要到罗浮宫去看，对不对？我们要到奥赛美术馆去看，大家心甘情愿地坐飞机去，对不对？你有看到几个法国人心甘情愿坐飞机到台湾来看你们？好像很少啊。戴大哥，我是觉得说，不是我们博物馆或美术馆没有这个责任或不想这么做，其实我们也做了非常多的国际交流。那这个国际交流是指？就是说，当然也。我们也想尽办法要把我们的台湾的画家介绍出去，可是这个确实是，比如说他必须要有邦交，然后
他们也愿意在博物馆或美术馆里面愿意展出我们台湾的画家的作品，艺术家的作品。那其实这个部分，其实国美馆或其他的，比如说北市美或其他的美术馆或博物馆都有努力在做这个部分，当然它会有一些的限制，或不是那么容易的推动。这跟邦交有关系吗？没有啊，我们跟日本没有邦交，可是我们专门就要飞到日本去看日本的东西啊。日本人他们也不必到台湾来展啊，我们有飞到美国去看啊，飞到法国去看。其实我们也有把台湾的，比如说这一代的前辈画家的作品，到日本的美术馆去展览过。我们的台湾的画家的表现，他并不见得逊色，那但是这样的展览也曾经办过，那我们有一些作品也会借展出去，就是说在这个方面其实是有一些影响啦，然后也是需要更努力的地方。林玉山他这一辈子呢，从事艺术创作有80年的这个时间，我们可以说呢，林玉山是一位认真的艺术家，他同时是一位专注的艺术家，但呢，他同时也是极为少见、淡泊于金钱的一位艺术家，即使他这么有名。而且呢，我们从他这一生的发展，你可以看到呢，他真是一个台湾现代美术史上的一个见证者。他出生在一个有家学渊源的这个家庭，同时从事的是民间的这个裱画。但是呢，后来呢，他念书的时候呢，是接受了东洋的这个教育，但是因为战争的关系呢，所以他又重新回到了那么中国的这个系统当中。但同样的，他面对当时的中国系统跟过去是截然不同的，是一个历史冲击性非常强的，是一个政治动荡的一个时代。但是这一生呢，那么林玉山他坚持他的艺术创作，超越了意识形态，同时他又投身在美术的革新运动当中。因此呢，我们可以说在现代台湾的美术史上，林玉山是一位重要的灵魂性的人物。虽然他已经离开了我们，但他的精神，他的画作呢，那么让我们有很多的启发。今天我们节目呢，只不过为您介绍林玉山的一点点他的名声，那么希望您看到我们节目之后呢，也能够到国美馆去走一遭。我是戴宗仁，别忘了我们下次同学再会。